有人说人的一生就好像一场梦一样虚无缥缈，有太多的可能和变数漂浮不定，很多事我们都不知道应该怎样去选择，不知道前面要走的路是通往黑暗的噩梦，定是在毫无征兆的无底深渊里面不断地吞噬自己的灵魂。有时无论怎努力都好，始终都是做不住真实的影子。有时希望捉住的某个瞬间，到最后或者都只是一场空梦，兜兜转转，寻寻觅觅，最后留在身体入面的就只是剩低淡泪、挣扎和悔恨，一路逃避，希望可以摆脱记忆术，一切一切都可以在梦里面找到片刻的慰藉，但是一旦到了梦醒时，不会的，就是来自感觉寂寞和空虚。有时我们会因为怕去改变，不可以不选择逃避，有时又因为怕去承受痛苦才会拒绝面对，或者就是因为不再需要怕还有什么可以失去，才宁愿选择一世都困在这个虚幻的世界里面，梦醒嗰刻，永远都唔好嚟临。我成日都会咁样问自己，仲会唔会相信永远呢个说话咧？以前或者会嘅，但最后得到嘅答案就只有无尽嘅痛苦同埋黑暗。唔记得喺几耐之前，我曾经都同其他人一样。
似随手可得的幸福。嘅記憶有好多面，你選擇咗邊一面，就會擁有邊一面嘅人生。如果時光可以倒流嘅話，佢哋仲會唔會喺我身邊呢？阿晴，阿晴啊，阿晴，你醒下啦！你終於醒翻啦！哦，你咪瞓咗好耐啊？唔係好耐嘅，不過啱啱你係咁飆冷汗啊，嚇死我啦！對唔住。不過你啱啱係咪又發翻之前嗰個夢啊？睇嚟你又翻返去之前嗰個狀態啦。其實件事過咗咁耐。不如由得佢過去啦，好冇？你再咁樣落去，始終唔係辦法。再講啦，佢哋都唔想見到你咁樣噶嘛。你覺得佢哋見到你咁樣，會開心咩？唔好諗咁多啦，一切都會過去噶。嗯？你放心啦，我冇嘢噶啦。最好係咁樣啦。仲喺度啊！啱啱佢咁樣，你都睇到噶啦。其實識佢咁耐，佢不嬲都係咁樣。唉，都唔知佢幾時先可以走翻出嚟。搞成咁，即系代表嗰件事对佢嚟讲嘅影响都真系几大。不过后嚟发生咗啲事，我觉得佢同以前唔同咗。识到佢之后，佢开始识笑啦，生活都比以前丰富咗好多，性格。都開朗起嚟，我諗如果冇咗佢，我都唔知阿晴以後會變成點。不過好彩，見到佢慢慢咁好翻，我都戥佢開心嘅。本來我以為阿晴同佢一齊
呢度系永泰。会一路咁样开心落去。请问你系咪吴梦晴小姐？点知通知翻你，航机 MD 50已经喺一个钟头前发生意外，揾到黎山嘅时候已经证实死亡。对于今次嘅事故，我哋公司感到非常抱歉。嗰日佢收到嘅电话，所有嘢都唔同晒啦。舒服啲噶，我知道你而家好唔开心啊，但你又唔喊又唔笑，咁想点啊？阿晴啊，你讲句嘢啦，好唔好啊？你认下我啦，可唔可以讲句嘢啊？阿晴，阿晴。阿晴啊，你讲句嘢啦，好唔好啊？阿晴，认下我啦。阿晴啊，阿晴啊，你讲句嘢啦，好唔好？阿晴，你认下我啦。阿晴，我求下你唔好咁样，好唔好啊？你仲想咁样到几时啊？你仲记唔记得呢样嘢啊？你以前成日睇嘅，而家唔敢睇咩？你仲逃避到几时啊？有时留喺度嗰个唔一定系最痛苦。代替佢好好生活落去，唔系更加重要嘅咩？留喺度嘅人应该继续向前行嘅，应该行得更加远，过得更加好啊！你几唔想都好啦，你都只可以继续行。人生就系咁噶啦。会翻嚟啦咩？有啲嘢冇咗就冇咗啦，一味咁惩罚自己，系最好嘅选择咩？阿晴，如果你再咁样落去嘅话，我真系唔知道可以点样帮你啊！你自己想想
间，恰如无人和夏天，为你披上雪白誓言。世界已灰飞烟灭，而爱处于高楼间，你是真的，我是我的幻觉。占据了每一条街，一步步曾经，一步步想念，在脚下蔓延，在充满你的回忆里面，我独自流浪海角天边，一步步走过当时心愿，更临未知的终结，在的伤悲背着我和我的诺言，一起计划的路线，对照孤单的旅店，一声晚安却又唤醒泪腺，时代广场的跨年，一个花季的蓝天，当时有多少心愿，就有多少的残缺，如果后悔不能后退，是不是就只能落叶，在失去你的风景里面，你却占据了每一条街，一步步曾经，一步步想念，在脚下蔓延，充满你的回忆里面，我独自流浪海角天边，一步步走过当时心愿，生如浮萍般卑微，爱却常常半装殓，我要为你爬上最深山巅，整个世界，每一场相片，每一个发现，每一滴眼泪，在充满你的回忆里面，我独自一人，眼泪就旋，一步步走向孤单的明天，也许在来世的某个明天，我们心愿。
每一次夢醒，剩低的都是無盡的等待和追逐，而有時我們不斷追逐的究竟是夢境還是真實的？一路以來我們不斷尋找的究竟是什麼？如果真的存在夢境，那我們想像中的那個世界又是否真實存在？或者夢裡面所有的一切都不過是一場夢，只不過我們一路都選擇在夢境和現實中間徘徊，所以沒辦法去預測下一步的人生將會去哪裡，或者只有等到夢醒那刻，我們才會明白哪裡才是心應該去的地方。空无一人的大街，闯入无人的夏天，为你披上雪白雪烟，世界已灰飞烟灭，而爱去你是真的，或是我的幻觉。时光遗忘的背面，当作残破的台阶，那个乱世没有离别。天空和我的中间，只剩倾盆的思念。如果现实相恋，是不是还不如再见？在失去你的风景里面，你却占据了每一条街，一步步曾经，一步步想念，在脚下蔓延，在充满你的回忆里面，我独自流浪海角天边，一步步走过当时心愿。的伤悲，背着我和我的诺言，一起计划的路线，对照孤单的旅店，一声晚安，却又唤醒泪腺。时代广场的跨年，一个滑稽的蓝天。是有多少心愿，就有多少的残缺。如果后悔不能后退，是不是就只能妥协？在失去你的风景里面，你却占据了